睡觉的时候会不会打呼，自己可能不太知道。不过有些人可能比较幸运的，有枕边人可以提醒你。因为呢，这个医师提醒大家哦，这个睡觉时看似频繁的生理反应，背后隐藏着的可能是脑中风的潜藏危机。打鼾是多数人都有过的生活经验，但是这个看似平凡的生理反应背后却隐藏着中风的潜在危机。打鼾其实就是上呼吸道一半打通一半阻塞的现象，也就是说，打鼾就是上呼吸道不完全阻塞的现象。如果它完全阻塞，就叫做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简单的讲，打鼾可能已经罹患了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或是一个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前兆症状。近来，医学界发现，打鼾不只是睡眠礼仪的问题，长期有这种症状的人，可能罹患了一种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是造成夜间睡眠当中发生脑中风的重要原因之一。习惯性打鼾的人，大概有80%到90%，他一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只是轻中重。那习惯性打鼾就是说几乎每天都打鼾。那如果平常不打鼾，只有很累的时候打鼾，他的机会就比较小一点。我们一个晚上呼吸中止，只要超过我们有一定的时间，我们等一下到上面可以做个说明要超过一定的时间，然后它氧气要到一定的掉到多少以上，我们就称为1次。那一个晚上可能几百次，对不对？那几百次之后，我们把它除以你总共晚上睡觉的时间，那就变成一个平均每小时几次。那这种平均每小时几次，我们就换算叫做睡眠呼吸障碍指数。一般脑中风有抢救的黄金3小时，但是如果病患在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造成了脑中风，就有可能会错过这黄金3小时的救援时间。主要是我们目前刚刚提到的一个血栓溶解剂，那目前是脑中风治疗的一个有效方法。那因为它必须抢在刚刚中风前的3小时之内，快速的把血管打通，才有办法拯救因为血管阻塞而受伤的脑细胞。医师表示，民众可以到睡眠中心做检测，并且按照病情的轻重和经济评估，选择最适合自己的治疗方式。所以我们必须先透过检查，确认你是不是有所谓的呼吸中止症，而且是阻塞型的，再透过一些跟其他我们睡眠中心合并的其他的科别医师，比如说像是耳鼻喉科医师或者是牙科医师去进行会诊，确认你是哪一种原因为主，再来对症下药。以后如果发现自己的枕边人打鼾，记得要提醒他到睡眠中心睡一觉，做完整的检查，提早预防脑中风的危机。港都新闻周辅庆采访报道。